齿鲨。巨齿鲨，巨大鲨鱼海洋生物，比一般鲨鱼大好几倍，在航行中有几率遇到，会追在你的船后面，除非快接近陆地才会离开。若决定要挑战它，最好携带足够的木板和炮弹。巨齿鲨有不同类型，身上颜色也有差异，可以从苦役里面埋藏的战利品去找寻。其中最难遇到的就是蒙面幽灵，要在起雾的环境才有几率遇到，而目前我们都还没看过。在打巨齿鲨时，可以把板收起来或者下锚来打，避免船只移动撞到陆地或者让鲨鱼跑。也有玩家是慢速原地绕圈打，以上方式都行，鲨鱼不要跑就 OK 了。巨齿鲨的攻击模式是会朝着船冲过来咬，造成船身破洞。当它冲过来时，若你没有躲在船身里，会因为冲击而飞出去，很容易因为来不及修船而船沉了。打的难度也会依照船的大小决定。它的移动则是一直在船旁边绕圈，有时下潜，有时慢速。建议大家都带上狙击枪和足够的炮弹，当在炮弹射程范围就用炮弹攻击，无法击中则用狙击枪射击。若它冲过来咬时，能够多发炮弹击中，就可以击退它，避免船身受伤。只要掌握以上技巧，击败它也只是时间问题而已。打赢后可以获得成就和称号，并且会浮出物品，你会发现海上面会闪闪亮亮的，都可以拿去贩卖。至于浮出东西的好坏，就要看人品了。记得别发呆一直看着，太久没拿会沉下去哦。这部影片就到这啦，希望可以借由这个系列让海盗们更了解盗贼之海里有什么东西。若你喜欢，欢迎订阅和分享，有任何想说的都可以在底下留言。我是 TK， 下次大海见啦，拜拜。